现在是美东时间早9点，欢迎大家锁定龙音 FM 频道心灵有约，每周一至周五早9点，风雨不改，龙音 FM 心灵有约与您一起开启美好的一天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玲玲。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清朝石天基写的莫愁诗。莫愁诗，清，石天基。人生在世一浮游，转眼乌头换白头。百岁光阴能有几，一场扯淡没来由。当年楚汉今何在，昔日萧曹尽已休。欲饮酒时须饮酒，青山偏会笑人愁。沧海桑田，时移世易，没有什么能永垂不朽。曾经叱咤风云的英雄人物，如今也变成了一抔黄土，连楚汉交界都已不曾存在，更何况我们如浮游一般渺小的一生。所以呢，今天玲玲想跟大家分享的是，人生在世难免遇到不平事，以一颗宽心待之，就能多一分坦然，少一分忧愁，多一分释怀，少一分杂乱。天足够高，便能任鸟飞；海足够阔，便能任鱼跃；心足够宽，生活便无难处之事。好了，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大家收听心灵有约栏目，明早9点龙吟 FM 频道见。